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本期视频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发财了，发财了！3月2、3、4号赚钱如流水的4大生肖，终于要迎来开门红，财运旺翻天，横财砸头，中大奖，发大财，马上变有钱，备好麻袋装钞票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当你刷到这个视频，绝非偶然，而是命运在向你招手。从这一刻开始，你的命运之轮开始转动，以往所有的困境与不顺都将烟消云散。在即将到来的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一场财富盛宴正等待着你们。这3天如同被财神爷亲自庇佑，充满了无限的机遇与可能。之后财富和福气将如同汹涌潮水一般向你涌来。未来的日子里，事业必将蒸蒸日上，家庭也会越发的幸福美满。请务必紧紧抓住这份天赐机缘，勇敢的迎接属于你的光辉未来。幸运的你，快在评论区许下心愿，写下接福接财神，为自己、亲人和孩子接下这份珍贵的福气。愿你们一生平安顺遂，事业一路贪图，家庭和和美美，坏事霉运通通退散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接下来呢，给你们报一个超级大猛料。马上到来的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可是一个不得了的时间段呀！有4大生肖即将迎来命运的重大的转折，赚钱呢就跟流水似的，止都止不住。他们终于要迎来期盼已久的开门红，财运旺的能冲破天，横财就像雨点一样砸在头上，中大奖，发大财，马上就能变身有钱人，真的得备好麻袋来装钞票了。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3月2、3、4号的独特能量。从传统的风水命理角度来看，3月呢正处于冬末春初的关键时期，阳气上升，万物复苏，天地间的能量正在发生着奇妙的变化。而3月2号、3号、4号这3天更是处在这个能量转换的关键节点上。另外呢，五行之气以木为主，木象征着生机、成长和扩张，有着无限的潜力。在这3天里，木的能量它达到了一个相对强盛的阶段，与某些生肖的命理产生了强烈的共鸣，为他们的财运注入了强大的动力。从五行学说深入分析，木在春季最为旺盛，此时的木气就像是破土而出的新芽，充满了蓬勃的生命力。水与木相生，水的流动、机遇和智慧的特性，进一步的激发了木的生机，让这几个生肖在财富机遇面前更加的敏锐。同时呢，木生火，火的热情、活力与爆发能量也为财富的增长提供了源源不断的动力。那我们再从星象学的角度来看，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这3天，木星、金星、天王星等行星形成了独特的相位。木星一直象征着扩张、机遇和幸运，它的能量能够为生肖们打开广阔的财富大门，带来数不清的赚钱机会。金星代表着财富与和谐，能吸引财富主动的送上门。天王星则寓意着突破与变革，能让生肖们在财富领域收获意想不到的惊喜。那这些行星的能量相互交织，和这3天的五行能量相互呼应，就形成了一个超级强大的财富能量场，把这
四大幸运的生肖啊，给紧紧的笼罩在其中。四大生肖的财富机遇，生肖鼠灵动聪慧，财富自来。那我们都知道生肖鼠啊，它们五行是属水的。那在3月的2号、3号、4号，水与木的相生关系呀，使得生肖属人的财运那是一路飙升啊。水象征着灵动、聪慧和适应能力。生肖属人他们天生就思维敏捷，对财富机会呀有着敏锐的感知。在工作当中，生肖属人可能会因为一次偶然的机遇结识到行业内的重要人物。比如一位从事销售工作的属人，在3月2号参加一次商务活动的时候啊，与一位大客户偶然攀谈，凭借自己的机智和专业素养，成功吸引了大客户的注意。那在接下来的几天里呀，这位大客户不仅与属人所在的公司签订了大额的订单，还为属人他们介绍了其他的潜在客户。属人因此获得了丰厚的提成和奖金，正财收入啊是大幅增加。而且这次机遇还可能为属人带来职位晋升，打开事业发展的新局面。那在投资方面呢，生肖属人他们凭借着对市场的敏锐洞察力，往往啊能够抓住一些不为人注意的投资机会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生肖属人他们可能会关注到一些被市场低估的投资项目，比如说某些新兴的科技创业公司，经过深入研究之后啊，属人果断投资。比如投资了一家专注于人工智能技术研发的初创企业。那随着企业在技术上取得重大的突破，他们获得了大量的投资和市场订单，公司的估值啊那是大幅的提升。生肖属人他们收获了巨额的财富，偏财收入爆棚。更令人惊喜的是，生肖属人他们还可能在这个过程当中获得一些内部消息，提前布局其他的投资项目，实现财富的几何式增长。生肖龙霸气果敢，财富爆发。生肖龙呢，我们都知道他们五行呢是属土的。那在3月的2号、3号、4号，木克土的能量关系呀，在一定程度上激发了属龙人的潜力。在传统文化里，龙呢是尊贵权威的象征，具有强大的领导力和开拓精神。属龙的人呢，他们有着与生俱来的王者之气，敢于冒险，勇于创新。在面对选择的时候啊，总是能够果断地做出决策。在工作当中，生肖属龙人积极争取重要的领导岗位或者是关键项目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过后啊，他们可能会负责一个具有挑战性的大型项目，凭借自己的果断决策和卓越的领导能力，带领团队克服重重困难，取得显著的成果。比如说，一位生肖属龙的企业家决定进军一个新的市场领域。那在3月的2号过后啊，他就迅速的组建了专业的团队，制定了详细的市场策略。通过不断的开拓市场，公司的业绩那是飞速增长，获得了丰厚的利润，正财收入啊，大幅提高。那在投资方面呢，生肖属龙人他们有着敏锐的商业眼光，敢于大胆投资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过后啊，属龙人他们可能会发现一些具有潜力的投资项目，
比如说一些有发展前景的初创公司，属龙人他们果断投入资金，那随着公司的不断的发展壮大，股票价格是大幅上涨，生肖属龙人他们收获了巨额的横财。而且呢，属龙人他们在投资的过程当中可能会结识一些资本界的大佬，那这些大佬会为他们提供更多的投资渠道和资源，帮助他们在财富的道路上越走越顺。还有呢，就是生肖马，活力热情，意外之财不断。生肖属马人他们五行是属火的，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木生火的能量关系，让生肖属马人他们的运势更上一层楼。火象征着热情、活力与进取精神。属马人他们天生就充满活力，积极向上，对生活和各种新鲜事物都有着极高的热情。在工作当中，属马人积极主动地承担各种任务，凭借着自己的热情和努力，能够快速推动项目进展，为公司创造巨大的价值。那在3月的2号、3号、4号过后属马人他们的活力和进取精神会得到更大的发挥。比如说，一位从事销售工作的属马人，在3月2号过后凭借自己出色的沟通能力和积极的工作态度，成功签下了多个大订单，获得了丰厚的提成和奖金，正财持续增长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属马人也可能会因为一些偶然的事件获得意外之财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属马人他们在彩票、抽奖等活动当中的运气也是相当的不错，有可能中得高额奖项。比如说属马人他们在3月3号参加一次线下抽奖活动的时候幸运的抽中了一辆汽车。另外呢，属马人他们在社交场合当中结识的朋友，也可能会为他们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财富以及赚钱机会。比如说介绍他们一些兼职项目或者是合作机会，进一步的来增加属马人他们的收入。生肖鸡，果断聪慧，财富满盈。生肖鸡呢，五行是属金的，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土生金的能量关系为属鸡人带来了好运。金象征着锐利、果断与聪慧。属鸡人他们头脑灵活，思维敏捷，做事儿果断，对商机有着独特的洞察力。在工作当中，属鸡人积极进取，勇于挑战自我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属鸡人他们可能会因为出色的工作表现获得领导的赏识和奖励，比如获得额外的奖金、晋升机会，或者是重要的工作任务。属鸡人他们在工作当中能够充分发挥自己的优势，高效的完成工作任务，为公司创造更多的价值，从而获得了丰厚的正财收入。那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属鸡人也可能会因为一些偶然的事件获得意外之财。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，属鸡人他们在彩票、抽奖等活动中的运气会特别的好，有可能中得高额奖项。比如属鸡人在3月4号参加了一次线上的抽奖活动，幸运的中了一笔丰厚的现金奖励。另外呢，属鸡人他们在社交场合当中结识的朋友，也可能会为他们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赚钱机会。比如说介绍一些兼职项目或者是合作机会，
或者是投资的信息，进一步的来增加属鸡人他们的收入。亲爱的朋友们，3月2号、3号、4号马上就要到了，那我们这4大生肖的朋友们呢，一定要抓住这次千载难逢的机会。无论说是在工作当中努力拼搏，还是在投资领域大胆尝试，都是有可能迎来财富的大爆发。当然呢，同时我们也要明白，财富的获取呢，不仅仅依赖于运气，更需要我们自身的努力和智慧。但是呢，在这个特殊的时间段里，我们不妨借助这股神秘的力量，让自己的财富梦想更快的实现。如果说你身边有这4大生肖的朋友，那么别忘了呀，把这个好消息分享给他们，让大家一起在3月2号、3号、4号开启财富自由的新篇章，共同迈向更加富足的生活。好了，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、加订阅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再见。